兄弟们，先看一条视频。还胶套就是智商税，就是对车主的安全不负责。还胶套一大坨的工时费，水耗还快，最后还是要还总成。你们说这是不是智商税？这个呢，打着为车主省钱的旗号，违背你当初作为一个修理工的本，你都忘掉了。先看一下子厂家的维修资料。首先，这个是奥迪的维修手册，找到底盘系统，来找到前悬挂，来我们找到11，来橡胶金属制作导向臂中的橡胶金属轴承，你看到没有？后面仅允许更换一次，有没有说到可以更换？如何更换？是不是给出了整个更换的流程？来，需要用到的工具怎么压，需要留多少，方向怎么指，是不是都是明确给出了标准？包括一致性的东西，一致性的螺丝都是不是要求更换的？打着为了给车主省钱的旗号，讲这个东西它不能单独更换。我就想问一下子，咱们就以奥迪 A4 为例，你换一个 B， 目前这个 B 是原厂摩托英代工的，对吧？就是哪怕我用代工里买的这个 B， 要不要800到1000？那我今天换一个这个胶套，它只需要400-500块钱，那你觉得这个是省钱了，还是给车主浪费钱了？就言归正传，来这些东西来。首先，完璧胶套，你看所有的语气大众的带标带号，然后这就是所有的底盘胶套，你看所有带包装的，对吧？这就是所谓不能单独更换的，都在这。来，先看一下子啊。那今天呢，我作为一个从业奥迪10多年的一个修理工、修理师傅的角度，来给车主分析一下子这个底盘胶套到底能不能单独更换。首先，这个底盘的胶套到底能不能更换？什么情况下可以直接更换胶套？换这个胶套到底省不省钱？我们就来扒拉一下子啊，3个点出发。第一，这个胶套刚才我们已经看了厂家的这个维修手册，这个胶套是可以单独更换的，但单独更换的前提啊，你一定是要按照维修手册给出的更换标准。第二，在什么情况下可以更换？我们就分为3点吧。第一，就是以公里数为标准，我在20万公里以内，球头是在完好无损的情况下可以更换。第二，就是比如说这个胶套车子跑个7、8万公里，或者10万或者10多万公里漏油了，因为这个液压支架它里边是有液压油的，左腔右腔里面都有油的，当漏油了产生了异响啊，可以直接更换。还有第三，我在奥迪这么多年，我遇到最多的问题，这个胶套啊，除了漏油还有异响，比如说你正常行驶颠簸或者倒车的时候，它胶套会有咯噔咯噔的异响。这个异响呢，就好比底盘下面有螺丝松动而产生的这个异响啊，大多数都是因为这个液压轴承，就是这个胶套损坏而产生的异响。因为这个呢，厂家也出了维修案例，就是产生这个异响就可以直接更换和索赔这个东西啊，这个3个因素可以直接更换这个。然后换这个胶套到底省不省钱？第一，这个胶套它单独更换啊，它的材料大概也就在3万块钱左右，国产原厂的，进口的可能贵一点，工时费呢可能大概在1-2万块钱左右，一拆一装，就按它500块钱吧，就单独换一个这个胶套，原厂的按500来计算，你换一只弯臂多少钱？原厂代工的吧，不讲原厂，原厂的你1000块钱肯定换不到，原厂代工的。那个轮毂的摩托英的，你换一个你也得到800起步吧？那你告诉我，花500块钱换这个东西算不算省钱？其实这个网络这个东西啊，是一个很好的东西，让大家把好的东西宣传出来，而不是为了博取流量，为了打着省钱的旗号来更换总成。你更换这个总成，那你讲没有原厂的，那厂家为什么会单独出这个东西？好，我们再讲工艺吧。我讲这可能很多那个会抬杠。你原厂装的东西，它的工艺远超你后市场自己压的这个工艺要好，这个我承认。你后市场我们所谓叫维修，维修是干嘛？对不对？是降低车辆的维修成本。主机厂的安装的那叫什么？那叫制造。这2点相同吗？能一样吗？对不对？我花40万买台车，出现问题了，我还能把这个车拉回去再制造一下吗？对不对？我是哪里有问题，我维修哪里，对不对？这个维修呢，后市场呢可能技术水平和工艺也参差不齐，但我们主要一点就是找对合适的人做合适的事情啊，就专业的人干专业的事情。第二，你说压这个东西容易压坏，对吧？在生产线上面装配的东西有没有坏的？也有。我在4S店干这么多年，有从出4S店门变箱损坏的多得很，对吧？案例也有。出4S店发动机故障能报警的也有，是不是？
就是说，我觉得汽车后市场啊，就非常简单。我们作为一个师傅啊，第一，我们的根不能忘，因为我们是做维修的，吃的是手艺活。我这个东西，比如说我300块钱拿来的，举个例子，再收300块钱工时，因为我挣的是我的手艺的钱，对吧？同时我换这个东西，我还是有质量担保的。所谓的质量担保就是质保。所以那些打折省钱啊，这个东西我不能换，那个东西不能换，那不能换，德国的工程师不比你聪明啊？是不是？所以我希望就是维修的博主们，就大家可以很好的营造一个很好的一个环境，就可以大家有基础可以共同的探讨。我搞奥迪时间长，对吧？我偏向于电气方面，对吧？编程方面，对不对？另外一个人肯定偏向于机械底盘方面，大家可以互相交流探讨，但是不能在网络上面传播和误导消费者，对吧？打着省钱的旗号来更换总成，我觉得网络是个好东西。第一，它会就两面性嘛，可以把好的宣传出来，对吧？以前叫酒香不怕巷子深，但是现在呢，对吧？我们有好的技术，有好的手艺，也要放在网络上面去宣传，因为是免费的，让大家都知道。但是不能借助网络为了博取流量啊，昧着就是我们当初干手艺活的那个良心啊。